Hey, 大家好，现在呢我又来到了 Strummer Face Park、然后呢今天我带了两台运动相机来，在我手上拿着这台呢是 Osmo Action， 是我之前场外会赚的一些钱然后买的，然后今天就来对比一下 Osmo Action 和 GoPro 5到底哪个防抖性能更加好。然后今天挑战的是一个绿道 Lodge， 是一个绿道，这条绿道大概有 1.2 公里吧，然后紧接着就是一个叫Old Dobby 的一条绿道，那条绿道非常的有名，是全澳第二 popular 的一条绿道。 OK， 那我们一起去挑战一下。在我正前方呢有一个上坡，这个上坡呢上坡的时候可以练你的 wheelie， 然后下坡可以练 manual， 而且它这个坡度不是特别陡，所以非常适合练习。 OK， let's go。 看那边一小小哥，全部是袋鼠，山地车道就在袋鼠的中间，一片人和自然的和谐之象。
差1分17秒，还行。看轮胎又爆胎了，每次出来骑必定都要爆胎，估计飞太多了。 So sad。 今天是周二，不是周末，然后现在停车场的车越来越多了，大概一半的停车场都被装满了。就是澳洲人，他们下班之后就过来骑山地车，这也太热情了吧。